它不像硅谷啊，像中国的，像中关村啊这些呢，都有一个比较庞大的一个国家资源的一个支持。就我了解啊，因为它本身呢，它缺水，它就要发展这个自己的农业和水行业、灌溉行业。这建国以后就在做这方面的工作，所以呢，这个人员培养上呢，它要往这方面培养。以色列的国家大学吧，它有很多的这个诺贝尔奖获得者，从它的组织，它呢建立了很多孵化器。还有更重要的一方面，我就是以色列的这个国民精神勇于创新。我去过以色列2次，然后听他们就讲过，我们700万人口有700万的总理，大家都想去干自己的事情，做自己的事情，不是想 follow 别人。以色列公司啊，它的组织形式你去看的话，并没有很多人，它不会有一个市场部、产品制造部，它其实呢，类似于一个大公司的一个实验室。它就是开发产品，开发完以后呢，你究竟怎么用，用到哪儿呢？或者你怎么开发市场，它并没有一个很好的、很成型的想法。我把这个产品开发到一个类似于半成品的时候，其他大公司你来收购，你来，进行二次的包装，你把它做成一个成型的产品。我呢，只是一个相当于半成品，我的核心的概念有了。中国人呢，以前啊，引进国外的技术啊，它的产品呢，有一个比较广泛的概念是这样，我们一般呢，早期引进呢，都是引进欧美的，发展很成熟的产品，他才会拿到中国来卖。他来卖呢，他其实也不希望你中国人拿上以后进行二次创新或者改造，就是我一个很好的成型的产品拿到中国来，你中国人用就完了。这样呢，你是作为我的一个市场的补充，所以跟以色列人呢中间其实有这么一个，接口的差别。所以呢，很多公司啊去看了以后，觉得这东西看不懂啊，这是其中一个需要解决的一个大问题。我们的人呢得足够的专业，他对技术也比较了解，对市场的自己的需求也比较，所以呢他也能快速的决定我再投资多少钱。这个呢就是如果啊我们单独作为一个投资公司去看的话，可能会比较倾向于后期，我们得看他有一个成熟的团队、成熟的产品。如果以色列的这个还在一个半成品的阶段呢，我觉得像我们一个纯粹只投资的公司的话，也会有一定的难度。这样呢，我们就需要联合一个像行业内的巨头，我们一起去分析判断。上市公司出一部分钱，然后呢引进它的这个知识产权的 IP，然后再投一部分资，在中国形成一个新的公司的结构。然后呢，这个公司呢，专门为上市公司或者为这个投资公司去服务，涉及的方面多了以后呢，就需要很多方面的磨合，需要你去三方的一个交流，以色列公司、中国公司，还有像投资人几方，大家一起去磨合一个东西，这样可能周期会长一些。作为中国人来说啊，我们现在更需要的可能是一个产品的公司，我们欠缺呢在一些特殊的产品的集成，就像说做这个智慧水务，我们把所有的这个整个的管网怎么能建得更有效、更高效？这个呢，中国人可能欠缺一些知识。另外就是一项具体的产品怎么能把它做得更好？就像我去以色列看呢，他做这种利用这个供水管道做发电。这个产品其实对中国呢是比较合适的，因为我们光北京有几千公里的一些管道需要改造，全国可能是几万公里，这些投资都是很巨大的，都是上万亿的。